如果啊，我真的没有去研究它的话，我相信我会像大多数的人一样哦，以为它就只是一个很普通的影片播放器。可是哦，在我真正去研究它过后，我才发现到原来真的没有这么简单。大家好，我是申浩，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我的话呢，那么请容许我自我介绍哦。我是一个喜欢苹果产品的马来西亚 KOL。我的影片呢，暂时会分享关于如何正确的使用 MacBook 和 iPhone。如果你对这一类的影片感兴趣的话呢，那么就欢迎你订阅我啦。QuickTime 呢是 MacBook 自带的 app， 多数人都会把它当作是一个普通的影片播放器。当然，我之前也是这么认为，可是后来慢慢研究过后，我发现到其实它还有很多隐藏性的功能。那么呢，今天我就会分享四个它被忽略的功能哦。我相信大家都不喜欢看太长的影片哦，所以这个影片呢，我就会以一些比较片面的介绍来分享这几个被忽略了的功能。当然，如果你对这些功能感兴趣的话呢，希望我再深入一点的讲解的话，欢迎你留言告诉我。那么呢，之后我就会针对这个功能来做一个视频讲解。首先呢，第一个功能呢，就是大家都知道的，它是可以拿来观看影片。可是这观看影片呢，它还有一些小细节哦，大家不是只是看而已，它还可以缩小哦，我们也可以把它缩小到左右上下四个角，所以你可以一边做你的东西，一边看你的 video， 然后要把它放回来呢，只要点击这个按钮就行了。第二个就是录制，它可以分四种录制，第一种呢就是语音的录制，然后 QuickTime Player 过后录音的话就是 New Audio Record， 点击它过后就出现这样子的 Windows， 然后这个就是我们讲话的大小声。点击中间这个就开始录制声音，再按这个四方形呢就是停止录制了。第二种呢就是 MacBook 萤幕的录制，打开 QuickTime， 点击发，然后按 Screen Recording， 你可以选择你要的范围， Capture 就是直接开启了。第三种呢就是用它的 Webcam 来拍摄我，拍摄我，对，打开 QuickTime， 点击发，然后按 Move， 同样的我们可以点击这个圆形，然后开始录制，然后关掉的话就是按这个四方形。第四种呢就是用 iPhone 投影到 MacBook 这边来的录制，你只要先连接你的 iPhone 跟你的 MacBook， 打开 QuickTime， 点击发，然后再按 New Movie Recording。 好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点击这个三角形哦，然后我们就选 iPhone， 所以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 iPhone 投影上来了。然后同样的，你还是可以按这个来 record 你的 iPhone。 我大多数的影片哦都是用这个 QuickTime 来录制的。第三个哦，这个我真的不知道的东西，就是它可以简介，它可以做一些很 basic 的简介。当你开启一部影片过后呢，你可以来到 QuickTime Player 上面 edit， 然后按 clean， 这里呢我们拉这个黄色的线哦，就可以把这影片变长或者变短，然后按 trim 它就会变短了，又或者是我们可以按 command y， 它就会在这个红色线这边做一个接线，所以我们可以把这红色线拉到我们要卡的地方，然后再按 command y， 它就会 split 多一个出来了。所以如果你不要这个的话，你就按 delete， 它就会删除，然后我们就按 done 就可以了。甚至哦，它可以把这个影片左 flip u 或者是 outside down， 到 clear player edit， 然后 flip horizon。Vertical 就 rotate left， 就是转向左转 ；rotate right 向右转。不过我觉得，如果你需要那种比较 advanced 一点的那些 editing 哦，你就不可以用这个了，因为它真的是做得很 basic 的罢了。第四个功能呢，就是它可以把这个影片呢 export 成 4K、1080K、720或者是480，甚至是它可以把这个影片转换成声音罢了。我觉得这个蛮实用的。最后一个呢，就是那你可以 share with Android 啊、email 啊，或者是 share 进去你的 photo， 还有甚至可以 upload 去 YouTube 等等。它只是提供了一个 shortcut 的方便。所以总的来说，我觉得最好用的那个功能呢，就是录制。那么你觉得哪一个功能你比较常使用呢？欢迎留言告诉我哦。如果你觉得这影片对你有所帮助的话呢，欢迎你给我个赞，也分享给你的朋友，也许他们刚好也需要这样子的资讯哦。如果你在使用 iPhone 或者是在使用 Mac 的时候遇到什么问题的话，欢迎你也留言告诉我。那么我是申浩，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拜拜。